哎，好几万，好几万，快上啊！这是什么地方？你不是在宿舍在打游戏吗？文明试炼开启，欢迎地球文明年满18周岁的个体。全球所有刚成年的人都被拉来了，这手笔太大了。这是一场属于万界种族领主的争霸赛，领主之心乃力量核心，等级分明。领主争霸，万界种族，这规模有点吓人啊！蓝色稀有，紫色史诗，新手保护期9天。这就是领主之心？怎么感觉像是从废品站回收的？注意，若领地之心被毁，领主亦将消亡。苏阳，你没事真是。白色，普通品质。你的领地也太小了吧？心月，我苏阳，你看到没？老子是稀有的品质，30米的领地，你这种白色废物也配来领主大陆？新月，看到了吗？跟这种废物在一起没前途。苏阳，我们分手吧。在这里，弱者没有生存资格，我不想死。彪哥，以后请多关照啊。品质垫底，领地最小，众叛亲离，这开局简直是地狱中的地狱，我不服！检测到宿主强烈的不甘与潜力，最强领主系统绑定成功，新手大礼包发放成功，获得任意强化卡成功。强化卡？嘿嘿。这就是我的初始领地吗？幸好我有任意强化卡，强化我的领主之心。领主之心品质提升，白色普通提升至金色传说。金色传说，解锁唯一性天赋，无限强化。效果可对领地内所有建筑、兵种、资源乃至自身进行无上限、无冷却的进化、强化，仅受资源与能量限制。初始强化效果大幅提升。无限强化，这天赋逆天了呀！先拿这个茅草屋试试手。警告：能量不足，无法对建筑进行强化。当前能量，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资源：木材10、石料5，能量10%。建筑：领主小屋破败乘1，劣质栅栏乘10米。这开局数据真是闻者伤心，见者落泪。能量可通过时间自然恢复，每小时1点，或通过采集资源、击败敌人、完成任务快速获取。自然恢复太慢，敌人保护期内没有，任务也没触发。看来最快的方式就是采集资源。这就是入侵的时候，专业对口，我吃这可不是白玩的。周彪和林新月的领地之间，竟然有一条光幕通道相连，看来他们2个已经结盟了。哟，我当是谁呢？这不是我们的大天才苏阳吗？彪哥别管他了，白色品质能活过第1天就不错了。新月说的对，苏阳看见没？这就是差距。识相点儿，乖乖把你的资源让点出来。他妈会，不可能！金色传说品质，这绝对不可能！无限强化，彪，我的双臂！你作弊，苏阳，你他妈一定用了什么禁忌手段！强化效果：力量与坚韧，消耗能量5点。新手任务发布：建造兵营并招募兵营士兵。建造消耗需求：木材100，石料50，能量20。领地转移卡，资源更好的地方。奖励：能量100。刚刚好，建造。第1个士兵，这是威武的骑士，还是神秘的法师？招募。领主大人你好，我是农民，士兵编号001艾文，向您报道。农还是小孩儿？开局给传说之心配小农民，这反差也太大了吧！
检测到可强化单位民兵，强化消耗能量50。哎，差点忘了，老子有系统，还好完成任务奖励了100能量，不然的话就强化不了了。强化，强化成功，民兵升级至神级百炼师，成长型。神级百炼师艾文，愿为您无敌堡垒。成功建造自动弩箭，消耗木材10。无限强化，这才是金色传说的控制打开方式。受潮，酒精，放马过来吧！我的领主之路，现在才真正开始。宿主是否使用眼度转移卡？转移吧，反正我现在看到他们俩就恶心，不如去另一个地方好好发育。这地方看起来不错，白天有机会要好好探查一下。艾文，这东西的产量能跟上吗？领主大人，只要有足够的基础材料与能量，我可以让弩箭像种子一样种出来。太好了，但这还不够，栅栏太脆了，继续强化。目标，栅栏，进化成功，劣质木栅栏提升至钢铁荆棘防线。这才像话。艾文，别停！7亮之前，我要看到城墙地基。我们要建的是一座让兽潮绝望的钢铁要塞。防御攻势差不多了，但能量来源是个问题。弩电预转，我的强化天赋都靠能量支撑，光靠自然恢复和采集太慢。这石头检测到微弱但精纯的远古能量反应，源于地下。地下有东西。艾文，进入未知远古遗迹范围，地图数据缺失。警告：检测到休眠防卫机制。艾文，守住洞口，别让他们上去。这不是办法。回，秦王，强化我手的铁剑。发现远古遗物，破损的泰拉能量核心，传说级，蕴含稳定且庞大的纯净能量。传说级能量核心。检测到可融合的高阶能量源，无限强化天赋触发可选强化方向。方向1，吸收核心，永久提升领主能量上限与恢复速度。方向2，修复核心，将其作为领地永恒能量源，激活所有建筑隐藏属性。短期爆发还是长远根基？个人强大固然诱人，但根基才是一切。我选第2条路，修复核心。成功定制定绑定泰拉能量核心，传说领地获得永恒能量源，能量10000，解锁特殊建筑能量转化炉，初级灵田，领主等级提升至10级，可以使用能量攻击，领地等级提升至3级，初具规模的村落，所有建筑自动提升至当前等级上限。这才像样。领主大人，能量太充沛了，我现在有把握打造更强大的防御矩阵。万界领主排行榜正式开启，榜单根据领地综合实力、资源、发展潜力等多项数据生成，排名前列者将获得额外奖励与关注。第1，这么高调。大人，我们会被盯上的。压力也是动力，看来这榜单是想让竞争更激烈呀。这让所有人都看着我们如何把这片废土变成水也无法撼动的神国。艾文，我们的时间更紧迫了。树大招风啊，这第1名的位置恐怕没那么好找。您收到一条匿名信息，来自排行榜第97名，地精生人多谷。尊敬的榜首大人，恭喜恭喜！鄙人对您的发展速度深感敬佩，不知是否有幸能与您做笔交易？我这里有您急需的稀有资源包和建筑加速卷轴。交易？你想画什么？简单，100单位能量，用您那神奇的泰拉核心能量支付，这对您来说9牛1毛。他竟然知道泰拉核心，消息传得这么快。
大人，我们被多方势力监视了，看来榜首的名号引来了太多关注。哼，意料之中，让他们看吧，正好给我们当免费哨兵。这是什么地方？枯萎峡谷充斥着混乱魔能，普通兵种进入会持续受损，但盛产暗影结晶。暗影结晶高级能量传导材料，可作为某些强大建筑或武器的核心。危险，但也意味着机遇，或许能用来强化匪线。主线任务更新，目标寻找并修复其他失落的泰拉核心1/3。当前进度解锁核心基础信息库。暗影结晶可有效削弱魔能环境的影响，果然如此，风险与机遇并存。枯萎峡谷必须去一趟了。艾文，准备一下，明天一早我们亲自去一趟枯萎峡谷。大人，太危险了，那里环境恶劣，而且很可能有埋伏。正因为有埋伏才要去，排行榜第一，不能只守不攻，得让那些暗中窥视的家伙们明白，觊觎我们的东西需要付出代价，顺便验证一下我的新力量。兽潮来临前，我们需要更强大的筹码。大人，探测到峡谷深处有高纯度暗影结晶反馈，但是什么？能量反应很杂乱，似乎有非魔能生物在深处活动，而且不止一方。精灵和兽人打起来了，还有王雀在后。是人类排行榜第一的那个。苏阳领主，你想插手了？交出泰拉核心，保你不死。胃口不小，就凭你们。艾文，布置防御阵线，其他人随我应战，让他们看看榜首真正实力。不是已知的种子。警告：高纯度暗影结晶矿脉即将发生能量坍缩，即停。那些家伙到底是什么人？他们似乎很清楚泰拉核心的事，看来兽潮并非唯一武器。大人，能量冲突太强，直接接触会污染泰拉核心。那就用无限强化做桥梁，引导泰拉的能量去净化它。成功净化并稳定暗影结晶核心，获得纯净的幽能核。该核心可作为幽能防御矩阵的能量源，大幅削弱魔法及能量攻击。好，这下对付兽潮的魔法类攻击更有把握了。尊敬的苏阳领主，我奉凯尔萨斯大人之命向您致以问候。大人对昨日的冲突表示遗憾，那并非他的本意，他希望能与您这位潜力无穷的邻居建立友好关系。精灵领主真是消息灵通，我看提议共享部分资源信息，不知他那对黑影了解多少。大人，这显然是缓兵之计，甚至想窃取我们的能量技术。我知道，但这也是机会，我们需要时间发育，也需要了解敌人的信息。抓紧时间，在兽潮来临前，我们要把幽能矩阵彻底完善。无论是野兽还是精灵，或是那些藏头露尾的家伙，想动我们，都得付出代价。净化之力已现，在苏阳连接其他节点前，必须摧毁或夺取。警告：透露能量潮汐即将来临，持续1小时，期间能量活性激增，野外魔物，请领主谨慎应对。大人，泰拉核心吸收效率提升了250%。好机会，把所有储备资源拿出来，趁现在强化防线。钢铁荆棘进化出反冲尖刺，雷霆射线塔进化为裁决之塔，
身体伤害大增，恭喜宿主提升免疫防御，完成隐形任务，奖励平等型传说级武器千金。这就算了，我来的正是。烈点球，有。大人，周边小型威胁已清除。这些只是开胃菜，真正的大餐，快来！太安静了，暴风雨前的宁静。所有侦察单位都在兽潮临近的瞬间失去了信号，兽潮就要来了。如果把这保护罩也进行强化，会不会就不会消失了呢？这样的话，无论是兽潮还是其他危险，我都不用担心了。初始保护罩强化成功，开启条件，等原保护罩消失后才能开启。太好了，这样我就更加不用担心了。新手保护期即将结束，10、9、8、7、6、5、4、3、把全部的防御打开。2、1、0。新手保护期结束，生存考验开始。白旗保护罩，迎战！哼，看来这兽潮也不过如此了，可以很轻松的通过了。哇，领主大人，你真是太厉害了！怎么不吭不响就把这无敌保护罩又开起来了？嘿嘿，其实很简单，就不是无敌保护罩吗？怎么看起来要破的样子？系统，玩我呀！还好还好，老子这9天没白忙活，钢铁防线够硬，火力够猛。不然今天就不光是丢脸，连小命都得玩完。这样的兽潮谁都抵御过呀！我的围墙啊，那可是我花了很大功夫建造起来的。如果我那时没有嫌弃，没有离开苏阳，现在会不会是另外一种结局？恶心的东西怎么能进入我的领地？痛快痛快，有多少我杀多少！小的们，给我上！领主大人，我们领地的防线完全抵挡住了兽潮，再配合采掘之塔的凶猛火力，我们的领地就像巨大的绞肉机，一头魔物都没有进来。兽潮马上结束，全体都有，最后一轮齐射，送他们回老家。第一波兽潮结束，存活领主，恭喜你们通过初次考验，通过奖励100能量。一波，7个意思？不会后面还有吧？怎么不说明白呀？哎呦，就你这只给100能量，也太抠搜了吧！恭喜苏阳领主排行榜排名第1，排名奖励隐藏卡。隐藏卡可以对单一建筑（不包含领地、兵种、资源）进行反复隐藏。领地等级提升至5级，成熟的村落。隐藏卡？不是，我的这个奖励是就我自己知道，还是所有领主都知道呀？如果都知道，这隐藏卡也就不隐藏了呀。艾文，你带着其他人检查一下防线武器的损耗程度。好的，领主大人。这些魔物的尸体有没有可能也是一种资源呢？真是想资源想疯了，怎么不直接幻想系统送个媳妇儿呢？任务提升等级至20级，奖励领地等级提升至10级，
稳固的村落。大人有重大发现，我们在检查防线时，发现那魔物的身体里竟然有能量波动，但是我们不敢擅自处理，特来汇报。我的嘴开过关吧？走，带我去看看。大人，您看，就是这个尸体旁的尖块，检测到高度凝聚的混乱魔能结晶。魔能结晶，系统，这玩意儿有什么用？高浓度能量载体，魔物力量的来源。警告：能量狂暴，直接吸收可能引发自爆。自爆？这么危险，那不是白高兴？宿主可通过泰拉核心进行净化转化，净化转化后可吸收或做能源材料。妙啊！那这一地不都是宝贝吗？嘿嘿嘿嘿，系统，我发现你越来越人性化了。艾文，立刻安排人把这些魔物体内的魔晶全部收集起来，然后送到泰拉核心那里进行净化。几十块变一块，这转化率也太低了吧？能量感觉也不咋地。对了，我直接强化一下不就好了？无限强化，强化成功，获得高纯度充能水晶，能量加200。哦，200能量，比受潮奖励都多，而且系统的任务可以很轻松完成了。恭喜宿主的领主等级达到20级，获得攻击加10%，防御加10%，速度加10%。奖励：领地等级提升至10级，稳固的村落。检测到空间波动，有其他领主领地将传送至附近。这个时候传送过来，不知是敌是友。我叫白芷，我的领地在受潮之中差点被摧毁，幸得祖传随机传送卷轴保命，我一生传送至此。这是史诗级领主之心散发的紫芒，领地差点被毁，骗鬼呢！先看看他到底想玩什么把戏。这个色狼盯着人家胸口看，结果却一言不发就走了，难道他看出了什么？他怎么进来的？我的领地防护怎么可能毫无反应？哎，白姑娘，早呀！我叫苏阳，你不是说领地被受潮摧毁了吗？可我瞧着这儿亭台楼阁，鸟语花香，比我的窝可强多了。苏阳领主不请自来，擅闯他人领地，恐怕不是君子所为吧？哎，忘了告诉你了，你传送过来的地方在我的领地范围内，可以说在这里你任我宰割。苏阳领主，实不相瞒，昨日初来乍到，我心中恐惧，才说了谎话，还请苏阳领主见谅。好了，你传送到这里的目的是什么？苏阳领主何恕此言？我不想说。行，白姑娘，机会我给过了，现在不说，以后你想说，我也未必有兴趣听了。这家伙，他说我传送到他的领地范围内，是真的假的？这哪里是普通领主？这防御，这兵力，这科技水平，这到底是什么来头？白姑娘，我没猜错的话，你的领主之心是史诗级的吧？拥有这等力量，会被受潮逼得用掉随机卷轴？实说吧，你来这儿是为了什么？苏阳领主为何会知道我是史诗级的领主之心？你猜？既然如此，我也不再隐瞒。我之所以传送至此，是因为我的天赋灵芝培育感应到这片区域的地下蕴藏着传说级的天才地宝地心灵髓。地心灵髓？没错，我的天赋是灵芝培育，可以感受并加速各种灵植的生长，同时可以控制灵芝为我所用，包括战斗等。灵芝培育听起来像是高级后勤天赋。地心灵髓，系统有这玩意儿吗？资料库检索中，地心灵髓，传说级天才地宝，蕴含大地本源生机，可极大促进植物类生命进化，对领地环境有永久增益效果。传说级好东西啊，空口无凭。你说你能培育灵芝，证明给我看。正好那边有块灵田，你若能让我亲眼见到地心灵髓的事儿，才有得谈。好，我证明给你看。好，我可以帮助你整地心灵髓，不过我有2个条件。什么条件？第一，你的领地在我的领地内，所以我就要你暂时加入到我这里来。第二，地心灵髓1人1半，鉴于你是史诗级领主之心，以防万一，必须需要签订契约。可以。检测到特殊天赋灵植培育持有者加入临时阵营，隐藏任务生命绿洲已触发，任务目标与白芷合作，成功培育出传说级灵植新成果。任务奖励：解锁领地特殊属性生命光环，快速恢复领地内单位生命值、体力、泰拉核心生命能量提升。加入阵营，隐藏任务，生命光环。
契约已成，现在可以开始寻找地心灵髓了吧？艾文，调出领地地下结构图。大人，白姑娘，根据泰拉核心的共鸣反应，这片区域能量异常，很可能就是地心灵髓的所在。这个位置已经超出我的领地范围，在地下河附近。不会错，地心灵髓纯净而磅礴的生命气息，正是从这洞穴深处传来。看来有原住民不太欢迎我们。这些魔物被地心灵髓的能量影响了。跟我来，青藤禅杖。这些藤蔓竟然在进化。青藤进化为吞噬魔藤。看来这头就是地心灵髓的守护兽了。不好，这大家伙正在尝试融合地心灵髓。开火，阻止他！你的藤蔓能控制住他吗？我试试，百花缭乱。白芷，你去收灵髓，我来拖住他。多谢你们帮我们找到宝物。又是你们！休想！混蛋！三番四次坏我阴影议会的好事，苏阳，你给我们等着，我们是不会放过你的。不好，这怪物力量变得更大了，我困不住它了。没事吧？你在这里等着，我去解决他。解决了，以防万一，我们现在就去了地心灵髓，离开这儿。给，这是你需要的地心灵髓。怎么多了？不是说好一人一半吗？看你受伤了，那多余的就算是医药费好了。这家伙还挺好的。喂，别发呆，这里还不安全，快走。来了。大人，白姑娘，你们没事吧？没事，东西已经拿到了。苏阳领主，有关于那神秘黑影，你了解的多吗？所知甚少，只知他们自称阴影议会，行事诡秘，非人非兽，目的不明。今日交手，感觉他们的能量体系很诡异。我的魔藤在接触它时，也几乎感应不到正常的生命波动。看来，要想知道这黑影的具体情况，还得找精灵领主呀。苏阳领主，天色也不早了，地心灵髓也取回来了，那我就先回我的领地去了。别急着走，我是说，那个黑影刚吃了亏，难保不会暗中报复。你一个人待着我不放心，不如今晚就留在我领地客房，再住一宿。苏阳领主这是在担心我？苏阳领主，这么早在我的房间门口，是有什么事情吗？叫我苏阳就好。其实是有件事想请教。什么事情？你听说过星辰果吗？如果你有种子的话，我愿意用任何代价交换。系统任务逼死个人啊！星辰果？你怎么会知道？这个，其实我也是偶尔听说的。星辰果的种子我的确有，但是我不卖。啊？不过，看在你昨天多给我的地心灵髓的份上，我可以送给你，以此灵髓为引，开辟沃土。隐藏任务生命绿洲第1阶段完成，效果范围内所有友方单位生命值、体力恢复速度小幅提升。太好了，谢谢你，白芷。但这只是开始，星辰果的生长需要持续的能量和特定的条件。能量好受，特定的条件是什么意思？
它需要吸收月景泉水的灌溉，才能真正开花结果。月景泉水是精灵一族特有的产物。月景泉水，精灵族，看来是时候和那位领主大人沟通一下合作的事情了。不过现在还不是联系他的时候。检测到微弱能量单位正在靠近领地边界，派人去看看情况，保持警戒。请问是人类领主的领地吗？我是这里的领主，你是谁？来此何事？我的名字叫石头，也是人类。我的领地在受潮时被摧毁，如果不是有一张传送卷轴把我随机传送到一个没有受潮的地方，不然我也已经死在受潮下了。领主大人，我什么活都能干，只求一口饭吃，一个安全的地方住。我愿意献上领主之心，求您收留我。你说你被传送到了没有受潮的地方才活了下来？是的，领主大人，我没有说谎。我传送的地方的确没有任何一头魔物。如果您愿意的话，我将领主之心交给您，这样你就会知道我说的不是假的了。石头，你知道你这样做意味着什么吗？知道，意味着我把命交给您，把我的未来都托付给您。但我不怕干活，我只怕没有希望。今天看到您的领地，我看到了希望。我石头以前只是个普通农民，没什么本事，但我这条命从今天起就是领主大人您的。我愿立下誓言，永不背叛。检测到纯净的效忠意念，附属领主石头已绑定，领地人口+1，获得特殊资源点坐标。从今天起，这里就是你的家。大人，我刚才看到能量熔炉，想起我领地矿区里有一支矮人队伍，他们锻造技术极好，只是缺顶级熔炉。矮人族？没错，就是矮人族，他们尤其擅长锻造方面的技术。触发隐藏任务，招募矮人族，奖励能量追踪，可标记特定能量源位置。正好需要锻炼人才，可是我要是去了泰拉核心怎么办？那阴影议会可是盯着呢。系统有什么办法可以保护泰拉核心？检测宿主有隐藏卡，无形守护。宿主可以用隐藏卡对泰拉核心使用，效果使用后可使泰拉核心除宿主外进入不可视、不可触碰状态。那还说什么？立即使用！领主大人，就是这里，这些矿石特别坚硬，还蕴含着奇特的能量。大人，这是完美级的能量传导材料，暗曜矿石，是打造高阶装备的核心材料。废物，都是废物！没有地形掩埋的熔炉，没有顶级材料，根本打不出像样的东西。人类，你们想干什么？同须大师别激动，这位是我的领主苏阳大人。哼，用普通熔炉炼暗曜矿，可惜了这些顶级材料。你说什么？你可看不起矮人的手艺？给他们看看什么才叫工坊。无限能源，完美温度控制，这难道是传说级的熔炉？苏阳领主，醉炎氏族请求加入，我们将用100年技艺为您锻造神兵利器，只求能使用那座熔炉。苏阳大人，这简直是一座神迹之城！加入您的领地，将是我们醉炎氏族最大的荣耀。隐藏任务完成，成功招募矮人族，奖励发放，获得能量追踪能力。同须，你们的第一任务是在矿区与主领地之间建立双向传送阵，将矿石资源高效运输回来。交给我们吧，矮人最擅长构建稳固的能量通道。大人，传送阵已经弄好了，而且那些矿石已经搬运回来了。那么快？好，那就让我看看矮人族的手艺吧。成功锻造暗曜斩剑，攻击力加300%；成功锻造暗曜重甲，防御力加500%；
成功锻造暗曜蛇弩，射程加200%。当年在黑石古城，那底下可是条大地心岩脉，可惜后来地脉暴乱，冒出怪物，我们才逃到这里。黑石古城在什么方向？地脉暴乱，又一个泰拉节点吗？您好，苏阳领主，我等奉卡尔萨斯大人之命，特来与您商议合作。请。每月提供30单位月井泉水，与20单位永恒木材，换取100单位泰拉能量。检测到契约隐藏能量溯源法术，法术效果可反向解析泰拉核心动能。诚意满满的合作，不如改成50单位的泰拉能源，换取你们精灵族的信息阅览权限。此事需请示。再然，共享阴影会议的情报。苏阳大人，你这是在羞辱我们精灵族。那就带着你们的小把戏滚回去。艾文，扣下诚意金，速克。我要能打穿那些长耳朵飞行坐骑的武器，3天内见到成品。放心，大人，交给我吧。获得风暴弩鹰，对空自动防御。永恒木材被阴影能量污染了，看来精灵族也不可以。尊敬的苏阳领主，凯尔萨斯大人已经拿出最大诚意，愿以我方特有的月井泉水100单位及永恒木材50方，交换您100单位的泰拉纯净能量，用于我方核心法阵研究。哼，100单位可以，但我需要先验货。系统提取100单位能量，混入能量追踪印记，确保能量本身纯净无害，无法被常规手段探测。指令确认，能量制备完成，内含能量追踪。大人，能量追踪已随能量进入精灵领地，信号稳定，处于潜伏期。盯着他们，看看这些稀有资源都被用在哪里，尤其是那些守卫森严，连他们自己人都很少靠近的地方。大人，这里有发现，导标信号在接近这片古树环绕的区域时受到强烈干扰，几乎断绝。精灵在此处的巡逻密度是其他区域的3倍以上，且设有多重魔法结界。保密，连内部交易的能量都要避开此地。精灵的禁地里藏着什么见不得光的东西。继续监控，想办法渗透更深层信息。我们得到消息，苏阳精灵给了精灵族泰拉能量。苏阳分明是看不起您，他宁愿给精灵族那些虚伪的家伙，也不愿意给您。苏阳，他只是运气好而已，算个什么东西？就是，可是老大，上次我们与苏阳本来就有矛盾，如果这次我们再不做点什么的话，传出去，别人会以为我们向苏阳低头认错呢。混蛋，臭皮人马！我要去看看那苏阳有几条命敢惹我。苏阳，滚出来！让老子看看你这排行榜第一有多少斤两！触发任务，击退兽人。怎么麻烦一个接一个？先是精灵族，后是兽人族。艾文，是领主大人。这件事就交给你了，不要影响我喝茶。是大人。要脸竟然搞偷袭，小的们给我冲！打破他的防线，抢夺里面的资源。该死的苏阳，撤退！完成任务，奖励领地等级提升至15级，初具规模的城市。铁爪领主，蛮力并非唯一途径，或许我们可以谈谈关于如何破解那凡人的能量防御。该死的苏阳！领主大人，昨天战斗时布置的追踪道标起作用了。铁爪刚在我这吃了亏，阴影一会就找上门，这雪中送炭未免太及时了。
需要将情报完整公开吗？这足以让铁爪成为众矢之的。不，公开只会让铁爪彻底倒在阴影，逼他们爆发。我们要做的是离间，而不是帮他们巩固联邦，把情报剪辑，只保留最核心的接触点。通过那个地中商人多普的渠道泄露给凯尔萨斯。明白，让精灵自己去怀疑阴影议会的真正目的，以及兽人可能带来的不确定性。没错，的确有这个明面上的帮手，藏在暗处，一同阴影议会，才使所有领主更大的。我们要帮凯尔萨斯认清，谁才是更弱的大人，这个阴影能量属性绝非大陆已知的任何种族，他们接触兽人所图必然不小。铁爪勇猛，但缺乏远见，与虎谋皮，恐反受其害。若让这股阴影势力借兽人之手扎根蔓延，整个大陆的平衡都将被打破。传令，即刻起暂停对苏阳领地的一切侦查与试探，另外向苏阳发送密函，共同调查此未知阴影势力一事。与苏阳合作，这敌人的敌人或许并非，但可以是暂时的盟友。大人，同旭说他把矮人废弃古城的传送阵给修复好了。那也就是说，可以传送过去，寻找其他泰拉核心了。是的，大人。同旭还拿出了之前古城的地图。恭喜宿主触发主线任务，目标寻找并修复其他失落的泰拉核心。原如此，艾文，走，我们出发。目标：矮人古城。大人，内部结构复杂，能量反应异常，存在大量自动防御机关和岩石傀儡，深处有微弱但同源的能量信号，疑似泰拉节点。所有人前进，保持警戒。获得奖励：古代连弩图纸符文城墙蓝图，星辰钢 X50，魔导核心 X3，检测到历史断层信息记录，大灾变，数据缺失。大灾变，这就是导致泰拉网络破碎的原因。检测到同源节点，开始共鸣融合，融合成功。泰拉核心能量上限提升100%，恢复速度提升100%。宿主可以将泰拉核心一部分与自己融合，解锁新能力——能量拟态。能量拟态可暂时将泰拉能量模拟成其他属性，如圣光、暗影、自然等，针对性的强化单位或攻击，对特定敌人造成额外伤害或效果。能量拟态，太好了！这次面对各种属性的敌人，都有了对策。又一个节点被激活了，是那个叫苏阳的人类，他的成长速度超出预期，不能再等了，启动时刻计划，在他连接更多节点前，必须将他扼杀。大人，确认目标为阴影魔像，目前我的力气全部被他吸收了。全部吸收，看来物理攻击没有用啊，那就换一种他们吃不下的能量。能量拟态，圣光注入防线。能量拟态启动，属性圣光，注入范围全体防御设施及神机位武器。阴影议会终于忍不住开始对我出手了。大人，核心结构解析完毕，除了驱动符文，内部还嵌套着一个极其复杂的超大型复合仪式阵法的局部坐标图，它像是一个节点。根据能量流向模拟，阴影议会正在大陆各地同时建造数百个这样的节点。当所有节点完成并激活，将会形成一个笼罩整个大陆的巨型能量仪式场，覆盖整个大陆的仪式。他们到底想干什么？陷阱、召唤，还是彻底改造这个世界的环境？苏阳，发生了什么？怎么你的脸色那么差？没什么，可能没休息好。对了，这些天辛苦你照顾星辰果了。
真的开了。苏阳，其实我要谢谢你，没有你提供的月景泉水和泰拉能量的滋养，它或许永远只会是一颗沉睡的种子。是你赋予了它生命，我只是提供了一个花盆而已。在我族古老的传说中，星辰果开花之时，星光会为迷失的族人指引归途，所以我可能要离开了。为什么？你留下来加入我不好吗？星辰果还没成熟，它需要你的照顾，当然，我也需要。我并非纯粹的人类，我是星辰一族的，那是一个早已失落、信奉星辰的上古精灵分支。我不在乎你的身份，我只想告诉你，在这里我会保护你，让你过得开心，不会让你受到伤害。有什么麻烦，我来替你解决。恭喜宿主成功吸引特殊天赋灵芝培育持有者加入领地，初级灵田升级至高级灵田。效果：作物生长速度加300%，灵气浓度加500%，可培育稀有传说级灵植。不是，系统，你这个时候出现不太好吧？有人邀请宿主参加虚拟会议，是否参加？虚拟会议？难不成是精灵族搞的？算了，看看再说吧。参加。阴影魔像大军袭击了苏阳领主，谁能保证下一个不是我们？谁知道是不是某些人惹来的麻烦？证据呢？仅凭一方之言。根据我与苏元领主共享的情报，阴影议会确系外来威胁，其目标可能是整个大陆。我们需要联合。苏元领主成功抵御了阴影议会的进攻，并且他才是排行榜第1名。我认为应该听苏元领主的决策。阴影议会非一族一国之敌，乃大陆共同之威胁。据我刚得到的情报，阴影议会正在大陆各处布置巨型仪式阵，其仪式若成，后不堪设想。我提议建立情报共享机制，重点侦查并破坏这些阵法节点。哼，说得好听，信息共享，那资源要不要也共享一下呀？苏阳大领主，比如把你那宝贝泰拉核心的能量也分给大家用用啊。铁爪领主，想要我的泰拉能量？可以。这点能量够吗？不过，似乎你的身体承受不住最基础的能量馈增呀。情报我会共享给值得信任的盟友，至于能量，等你们的贡献度能达到我的标准再说。那么，情报共享机制即刻成立。第一个共享情报，根据解析，阴影议会的一个重要节点就在兽人领地境内的碎骨山谷。铁爪领主，既然你如此热心于联合，这首战之功便让给你了。我会提供节点精确坐标，希望你的勇武能配得上你的野心。诸位，危机面前望好自为之，是成为战友还是沦为尘埃，选择权在你们自己手中。收到众多求助信息，希望加入到宿主的领地。机会来了！阴影议会的威胁，绝非分散的力量所能抵挡。他们的仪式若成，万物凋零，无人可幸免。今日，并非成立松散的联盟，今日是诸位放弃朝不保夕的领主身份，协领民与忠诚，彻底加入我的领地。在这里，你们将获得真正的安全。愿与我共同在这末世中搏出一片升天掌，上前来！苏阳领主，您之前帮助过我，实力与信义，我格罗姆服了。我和我的战士们愿成为您手中的剑与盾。河谷镇愿举镇归附，只求大人庇护我等子民安宁。检测到大规模自愿附庸行为，
领主之心融合完成，领地权限整合完毕，总人口大幅提升，领地范围扩展至半径1万米，领主等级提升至50级，攻击加100%，防御加100%，速度加100%。在领地内，领主自身属性翻倍，领地升级至30级，成熟的城市获得特殊奖励先祖战鼓，一次性战略道具，使用后极大提升范围内所有己方单位攻击速度、力量及士气。获得特殊奖励领地特性众志成城激活，所有单位在防御作战时小幅提升全属性。艾文，启动最高警戒级别，对所有新并入单位及其携带的所有物资进行泰拉之眼深度能量印记筛查，一级权限由我直接授权。明白。深度扫描协议启动。警告：发现高度伪装异常能量波动，来源定位：元和古镇领主哈里斯之随行副官卡尔。能量特征判定：阴影议会高阶潜伏印记，已进行生命绑定及伪装。艾文，启动最高警戒级别，对所有新并入单位及其携带的所有物资进行泰拉之眼深度能量印记筛查，一级权限由我直接授权。明白。深度扫描协议启动。警告：发现高度伪装异常能量波动，来源定位：元和古镇领主哈里斯之随行副官卡尔。能量特征判定：阴影议会高阶潜伏印记，已进行生命绑定及伪装。印记已与他生命本源深度纠缠，常规手段极难察觉和清除，其潜伏等级极高。果然来了，最高级别的隐性标记，全天候无间断监控，他接触的每一个人，传递的每一个字节，我都要知道，但绝对不许打草惊蛇。是，独立监控现场已建立，所有信息流将被复制、破译并存档。如此危险的潜伏者，留在身边是否……除掉一个棋子毫无意义，留着他，我们才能知道阴影议会想知道什么，才能顺势而为，给他们我们想让他们知道的消息。这也是检验内部忠诚与制度的试金石。朝阳已冉冉升起，阴影终将被驱散。这场游戏现在由我来制定规则。紧急警告：第二波毁灭级兽潮将于3个月后降临，检测到高智慧单位，兽潮行为模式将更具组织性与战术性。兽潮源头能量特征锁定：极北之地。恐慌解决不了问题，阴影议会终于从幕后走到台前，亲自操控兽潮了。这对我们是危机，也是机会。阴影议会利用某种方式污染或扭曲了永夜森林的核心，那棵传说中的精灵古树，以其作为能量放大器和精神支配节点，催生。精灵古树，那是生命与自然的象征，怎么会？这帮该下地狱的混蛋，那我们怎么办？等着兽潮上门吗？当然不，艾文，启动堡垒计划最终阶段。格罗姆，你们的攻击机械图纸要立刻转化为实物。哈里斯，联盟内部统一调度，实行战时配给制。能让阴影议会如此大动干戈，这棵古树本身就不简单。深度溯源进行中，精灵古树底层存在极其古老的契约封印，严重破损，检测到高浓度阴影本源侵蚀，封印核心包裹着一丝微弱的纯净生命灵光，濒临熄灭。苏阳领主，我们精灵古树的核心已被阴影能量侵蚀，不出3日，它就会沦为阴影兽潮的孵化地，整个东部平原都会被毁。我们必须联手。丁，任务目标：与精灵族合作，净化古树。奖励：获得精灵族的永久友谊，解锁特殊技术，获得古老知识。联手？我记得不久前你的使者还在算计我的泰拉核心。要是古树彻底堕落，整个大陆的都将崩溃，无人可以幸免。我以逐日者家族的荣誉起誓，此行精灵族将倾力配合，
苏阳，他没说谎。可以出兵，但联军指挥权归我。不可能，精灵族战士从未听从过人类指挥。那就免谈，我的神机卫没必要为不知好歹的种族牺牲。好，但请你务必拯救我族圣树。艾文，启动所有战争机器，神机卫全员配备圣光拟态模块，准备应对高浓度阴影环境的侵蚀。收到，所有设备将在1小时内完成调试。尊敬的苏阳领主大人，凯尔萨斯大人派我们来和您一起出发。凯尔萨斯大人已经在祖地等候了。艾文，带上裁决塔等火力，神机卫全员装备圣光拟态模块，配备最新暗耀武装。这就是苏阳领主的实力吗？你的天赋是进化关键，随军出发。出发，目标是精灵祖地翡翠林海。检测到高强度阴影污染源，生命古树污染度已达71%。警告：古树深处检测到异常能量波动。祖地竟然被侵蚀至此！检测到高浓度阴影能量场，电子设备受到严重干扰，生命信号扫描到大量扭曲生命体正在靠近。阵地展开，神机卫星配列阵，圣光展开。白指召唤灵职，藤蔓缠绕紧急。开火！这是祖地能量脉络，阴影能量正通过3个腐化节点源源不断输送给古树，必须同时摧毁这3个节点，才能削弱古树周围的防御，进行最终净化。同时摧毁，看来阴影会议里也有懂行的。这3个节点位置分散，必然有重兵把守，分兵的风险很大。我族战士熟悉路径，他们可以。不必分兵，艾文早就做好了准备，明天就让你们见识下什么叫真正的精准打击，装逼如风，长伴无声。不过这次科技就是力量。虫子们来了，还带着有趣的玩具，正好用他们的灵魂为仪式献上最后的祭品。苏阳领主已确认节点 A 目标，守备力量强大，请求指示。收到，艾文，锁定坐标，执行打击。目标锁定，环境参数修正，圣光拟态弹头装填。能量通路畅通，发射。这就是本手的力量。我们精灵练了一辈子剑术，还不如人家一炮来的干净利落。我们削弱了，真的削弱了，我们有机会拯救古树了。真正的战斗现在才开始，全军出击！空中交给你的精灵龙骑士没问题吧？以风之名，必肃清天际。生命绽放！跟上白纸，塔开路，目标古树核心。太晚了，精灵古树的核心已经被污染了。休想！自然之怒！
在古树核心，我能调动整个古树的阴影能量，我的力量是无穷的。你们这些蝼蚁也敢来坏我的好事儿？无穷，这反派的台词也太老套了，能不能来点新鲜的？你们负责净化古树心脏，这个聒噪的家伙交给我。你的力量确实奇特，但在绝对的黑暗面前，终将湮灭。检测到千机已达临界点，是否净化？来的真是时候呀！净化！净化成功，千机可以吸收并模拟攻击过来的能量攻击。谁告诉你，光就不能模拟黑暗了？能量拟态，深渊吞噬。什么？你竟然能驾驭虚空之力？现学现卖而已，还给你。以生命之名，以万物之愿，驱散阴影，唤醒沉睡的守护之灵。成功净化精灵古树，隐藏任务完成，解锁特殊技术自然共鸣。苏阳领主，大恩不言谢。从今往后，您将是精灵族最尊贵的朋友，精灵族的一切，愿与您共享。希望这份友谊能经受住未来的考验。净化古树似乎也在他们的计算之中，他们真正的目标根本不是占据或毁灭古树，而是利用进化过程达成某个更深层的目的。大陆的危机才刚刚揭开序幕。各位，我们发现了关于阴影会议藏身的地点。艾文，综合古树净化时捕获的残留信息及全域检查结果，已确认阴影地会正在这3个关键节点构建大型仪式阵基，它们构成能量三角，持续抽取为其最终净化功能。3处地点相隔甚远，环境恶劣，且必有重兵把守。熔岩地窟交给我们矮人，我们世代生活在山脉中，熟悉高温环境。熔岩步行剑能在岩浆中自由航行，熔岩入水都是火焰生物的特性。不透沼泽，正合我意。兽人的体魄无需图障，萨满的净化图腾能开辟道路。我们的狼骑兵把那些藏头露尾的杂碎碾成泥。冰贵神速分进合击，大他们措手不及。矮人兄弟负责熔岩地窟，兽人兄弟横扫腐臭沼泽。至于最诡异、可能埋伏最深的哀嚎令，由我亲自带队。艾文、白芷，准备一下，我们直捣黄龙。诸位，此战不为争霸，只为生存。为了我们共有的世界，摧毁仪式阵，切断阴影的触手。出发！迷雾有强烈的精神干扰和腐蚀性，无法长时间停留。语音能量反应激战作用，有大量高能生命体，还有一个异常强大的静止能量源，应该是阵法核心。这里的土地在哀嚎，生命被彻底扭曲了。强攻损失太大，得不偿失。艾文，执行噪音计划。明白。噪音1号、2号启动。这计划名字是不是太随便了？下次得让艾文起个霸气点的。发现入侵者在西泽北侧入口，能量反应强烈，是主力时刻。所有作战单位立刻前往拦截，优先摧毁入侵在，绝不能让他们干扰到核心仪式。这里残留着一丝极其微弱的、未被完全污染的地脉气息，应该是古老的地下水道遗迹。保持静默，我们走。艾文，持续监控守卫。是圆果树精
长老，他竟然被强行控制了。离开，否则毁灭。核心与树精生命连接，强行破坏法阵，树精也会死亡。那就切断控制。白芷，你能与他沟通吗？哪怕一瞬间。我试试。核心在我的心脏位置，净化它。他的灵魂在哭泣，一定要救他。就是现在！谢谢你们，愿自然祝福你们。丁，完成隐藏任务，成功摧毁哀嚎裂谷仪式阵，获得材料被净化的远古树心，蕴含庞大生命与自然法则。白芷与自然共鸣度大幅提升，获得新能力生命绽放，高级群体治疗净化。大人，三方同时传来捷报，3个主要仪式阵已全部确认摧毁。干得漂亮！但这只是开始，议会的老巢还没找到。隐藏任务更新，分析3个被摧毁仪式阵的能量流向，反向追踪定位到阴影议会总部大致区域、大陆极西之地、无尽之海边缘，空间坐标异常点。空间坐标异常，难道是传说中的阴影界？那地方普通的船只和飞艇可到不了。古籍记载，阴影界是依附于主世界的负面空间，环境极端恶劣，对生者极不友好。再恶劣的环境也比不上家园被毁。兽人战士无所畏惧。我们需要一艘能穿越空间壁障的船。艾文，我们现有的技术能做到吗？结合豺狼核心的稳定能量、矮人的空间符文技术、精灵的永恒木以及兽人提供的龙骨精华，理论上可以建造出破界方舟，但资源消耗将是天文数字，建造周期至少需要3个月。其中整个联盟的资源优先建造，周期缩短，起码2个月完成。我们没有那么长的时间了，而且在我们准备期间，阴影议会绝不会坐以待毙，启动全域监控网络。我要掌握议会的一切东西。在担心阴影界？阴影界那是完全未知的领域，我担心的不是敌人有多强，而是那里的规则是否与我们认知的完全不同。无论规则如何，生命寻找光明，抵抗黑暗的本质不会变。我会与你同在，大家都会。你说的对，无论前方是什么，我们都必须去，为了彻底终结这一切。有他在，也没那么可怕。苏阳领主，你拯救大陆的功绩，我们铭记于心。但所谓的统一指挥权，是要我们交出领地和资源，悉数听命于你一人吗？小子，别以为当了地上圣上就能骑到我头上，你算什么东西？并非听我一人，
而是为了生存。阴影一会没被消灭，分散只会被逐个击破。精灵、矮人、兽人都已加入，你要独自面对异界和内奸的双重威胁。有他妈吓唬人！你以为老子是吓大的？所以，你的意思是开战了？是这样，老子不敢。哼，很好，会如你所愿的。作为盟友，我们将立即共享圣光应用。灵芝育种和护盾小型化等核心技术合作是唯一的生路。我们需要共同建造一艘能穿越空间障壁的方舟。诸位静心感受，地脉因黑暗威胁焦躁，渴望统一的意志，地狱虚无。加入及共享技术、资源与安全，抗拒者可自恋，但要承担后果，无论是阴影袭击，还是被时代淘汰。胡萝卜加大棒，老祖宗的智慧在哪儿都有，技术、安全，还有白纸这首大地共鸣带来的潜在压力，估计你们不动心。阁下，看来苏阳的威望比我们预想的还要高，这些强盗草已经开始动摇了。苏阳说的话确实对，但让我向他低头，绝无可能。分散才好行事，你牵制苏阳，事成后东方大陆你可为王。我需要更强大的力量，若被阴影加持呢？如你所愿，但力量总是需要付出代价的。代价？只要能得到力量，代价算什么？苏阳，你别以为我的嚣张，雷克斯的黑石堡绝不服你。艾文，执行和平敲门计划，让他知道时代变了。不，这不可能！稳住！魔法塔全力输出，干扰他！检测到敌对能量反应，启动反魔法脉冲。谋降放在武器上，受联盟法律保护。反抗格杀勿论。这不是力量，这是亵渎，是妖术。这就是知识、科学与核心技术的差距。带走，按条例公开审判。公开审判既能彰显律法公正，也能彻底瓦解顽固派的心理防线。不知道霍斯看到他的盟友变成这样，会是什么表现？城主，这力量，我们怎么办？传令，立刻向苏阳领主发文书，我洛克无条件加入同盟，做第一批加入的人。精灵族承认苏阳为同盟最高指挥官，剑士与魔法听你号令。矮人族附议，我们的熔炉与战锤将为同盟而燃烧。兽人部落附议，为了生存，为了苏阳共主。我们等附议，愿遵苏阳共主之号令，共为此剑。检测到大规模自愿拥护行为，总人口大幅提升，领地范围扩展至半径10万米，领主等级提升至60级，攻击加150%，防御加150%，速度加150%。在领地内，领主自身属性分贝，领地升级至50级，初具规模的国家。我立誓，不求权力，但必担守护之责。同盟是所有生灵的家园与地位，为了家园，为了家园，为了领主。万众归心的感觉确实令人沉醉，但站得越高，风浪越劲，暗处的目光也越多，这无冕之王的作为便不经济。大人，霍斯以加强本土防御为由，单方面截留了方舟建造急需的3批稀有矿产，我们的工期会受到严重影响。我感受到霍斯领地的生命能量场很浑浊，充满恶意，像是被污染了。找个合适的时机，不仅要拔掉这颗毒瘤，
更要顺藤摸瓜，揪出他背后那条真正的大鱼。阴影议会的手伸得可真够长的。苏阳大人，老酋长手里是暴毙，他仅信古尔丹，只认雷家少酋长，用阴影邪术弑父篡位。他控制军队清洗支持者，还把战死的兄弟变成怪物。雷家是清白的，兄弟救救部落。满文说，古尔丹，阴影邪术。仔细描述老酋长的死状和古尔丹最近的异常。古尔丹的行为与阴影议会渗透特征吻合度92.8%。现实身上有淡薄的阴影能量，比哀嚎裂谷的更古老。雷家少主绝不可能做出那等恶事，是古尔丹，他一直在暗中铲除异己，传播禁忌的黑暗知识，他正在为这个部落拖入永恒的黑暗。苏阳主大人，现在只有您能揭露他的阴谋，拯救兽人一族的荣耀，求您出手！要派神机卫主了，白纸随我同行。你的生命感知能分辨中间，净化污染，正好借此机会给所有的潜在背叛者敲个丧钟。这个古尔丹恐怕不只是小鱼小虾那么简单。少酋长，你就别撑着了，不会有人来救你的。哦，是吗？苏阳领主，这是兽人内部事，你率军介入太霸道。古尔丹，你这是背叛先祖，勾结阴影，谋害老酋长的叛徒，你的灵魂早已被黑暗吞噬。如果内部事务影响到同盟的生存，我不得不管。白纸，以自然之名，生命光辉照出阴影。雕虫小技，这是先祖赐予的不同形态的力量，在真正的黑暗伟力面前，你的黑暗伟力有我手中的剑绝对吗？艾文，目标锁定，预备。已锁定目标区域能量异常点，共识基础，声光饱和打击模式装装完毕，随时可以执行神圣净化。不，你不能，我图。想灭口，艾文，找出那只老鼠，要活的。其他人拿下所有身上冒黑气的叛徒，反抗扼杀无论。苏阳大人，感谢您拯救部落，兽人部落愿做你的立场与坚盾。雷家，尽快稳定部落。不知道霍斯看到兽人内部这么快平定，会不会狗急跳墙？阴影议会的手伸得真长，连兽人内部都被渗透成这样。不过，这也给了我一个彻底收复兽人部落、挖出更多议会秘密的机会。古尔丹勾结阴影议会，证据确凿。若非苏阳大人，我们整个兽人一族都将沦为黑暗的爪牙。阴影议会是我们所有生灵共同的敌人，他们许诺的力量不过是吞噬灵魂的毒药。兽人的勇武正是我们需要的，而我能提供粮食、医疗和锻造技术，让你们的部落更加强盛。领主大人，您的力量与仁慈，我们亲眼所见。兽人全族愿意加入您的领地。我雷家以先祖之名起誓，兽人一族及我所属的所有兽人部族，从此将成为您最锋利的战矛。苏阳，我在部落深处的圣地方向，感受到一股非常古老且与你身上核心同源的能量波动。同源的能量？难道是另一块泰拉核心碎片？收获远超预期。
大人，这是我们部落世代供奉的大地之心。传说中，它与世界一同诞生，能滋养土地，庇佑部落繁衍。第3块碎片，艾文之前推测的泰拉网络局部连接，或许就能实现了。大地之心望暂借一用，作为交换，我将为你们布置更高效的能量阵。大人需要，尽管取用。您的承诺，我们深信不疑。检测到同源节点，开始共鸣融合，融合成功，恭喜宿主完成任务，解锁新能力，感知能力，能量层级在飙升，对周围环境的感知变得前所未有的清晰。这就是碎片集齐一部分的效果吗？大人，能量共鸣达到临界点，能量流稳定，规则解析通过。正在尝试构建局部泰拉网络连接，连接成功，局部泰拉网络已初步激活。这就是神明般的视角吗？所有的污染与黑暗，在此视角下都无所遁形。苏阳，你没事吧？我没事。白芷、艾文，我们拥有了前所未有的优势。此处地脉异常，艾文，立刻调集侦察单元，锁定目标。我将微调周边能量流向，给霍斯制造些意外惊喜。接收到一段来自网络深处非标准求救信号，信号源极度微弱，编码方式古老，正在尝试解析。求救信号来自泰拉网络深处，难道还有其他的守护者或者幸存者？世界之影即将苏醒，寻得3座世界柱，阻止灭世之劫。信号中断。根据词汇库对比，世界之影与上古记载中导致文明断层的大灾变源头描述吻合度极高。世界柱，传说中支撑大陆根基的4座远古遗迹。看来，在直面阴影议会之前，我们必须先揭开这个世界更古老的秘密了。世界之影的威胁迫在眉睫，我们必须启程寻找4座世界柱。首座柱的坐标正指向那片未知的西方大陆，这不仅是探索，更是关乎所有生灵存亡的远征。没问题，我们矮人的熔炉会为联盟打造最坚固的传龙骨和最强大的火炮。精灵族的魔法将为舰队提供庇护与动力，我们的法师团愿意随行。兽人的力量为您开辟道路，苏阳大人必胜！我会将倾尽全力，保证远征军的后勤补给。这是我们所有人的生存之战，也是前所未有的机遇。感谢诸位的支持，此次远征关乎大陆存亡。艾文，公布波浪计划舰队建造方案。方舟早已备好，将作为移动指挥中枢，打造永不沉没的战争堡垒。这种掌控感确实令人着迷。霍斯最近太安静了，这不正常。报告指挥官，霍斯正加紧管控西澳矿产，其舰队在北部海域频繁异动。他节流资源，要么是想趁机要挟，要么就是给他背后的主子准备的。跳梁小丑终究是跳梁小丑，他的这些小动作不过是螳臂当车。等远征归来，就是彻底清算之时。现在暂且让他再蹦跶几天。远征期间启动全域监控系统，若霍斯公爵异动，立即授权天罚系统实施精准清除。明白，按照计划已激活，天罚系统待命。为了生存，为了我们自己的家园，现在我们即将远航。无论前方有什么困难，我绝对会一马当先。愿风与月指引你们的航向，精灵的祝福与你们同在。为了联盟，干杯！等着你们带着胜利和好酒回来。兽人的勇士愿意作为登陆先锋，为大人扫平一切障碍。恭祝苏阳大人旗开得胜，后勤之事敬请放心。苏阳，无论去向何方，我都会和你在一起。出发！新的征途
开始了阴影议会、世界之影，还有那未知的西方大陆，我来了。报告指挥官，前方1000海里处发现强烈能量扰动，干扰探测，疑似大型风暴圈，且能量属性异常，非纯粹自然形成。异常风暴，是巧合，还是人为？命令方舟，做好抗冲击准备，缓慢靠近。苏阳，这片风暴的能量非常混乱且古老，夹杂着一种我从未感知过的空间波动。空间波动？难道？不好！命令所有驾驶员最大功率开启护盾，稳住！这不是普通风暴，这是空间乱流，我们被卷进去了。成功跨位面传送，抵达坐标西方大陆的破碎海岸。空间传送，我们被那场风暴带到西方大陆。环境检测，空气中惰性能子浓度较高，常规能量恢复速度降低20%，存在未知规则压制，部分高阶技能效果减弱。检测到微弱的世界柱共鸣信号，方向内陆深处。指挥官，我们已脱离空间乱流，当前坐标与主大陆连接中断，环境扫描显示存在大量未知生命反应。大人，这里的生命能量好浓郁，但结构非常奇特。右前发现不明生物，正在靠近。其他大陆的文明，这初次接触，是敌是友？全员1级战斗准备，没有我的命令不许开火。发出通用和平信号，尝试建立通讯。新的挑战，新的机遇，在这片奇异之海，联盟的旗帜必将牢牢插下。无论面对的是什么，我都将带领他们创出一片新天地。大人，环境数据已记录，能量恢复确实受到影响，但泰拉核心运转正常，可部分抵消负面效果。管他什么味道，来了就打！老子的大斧早就饥渴难耐了。格鲁姆，别冲动，先看情况再说。保持警戒，这里不是我们的主场。艾文，释放侦察风，优先探索视野，建立临时前进基地。大人，发现智慧生物活动痕迹。看建筑风格和能量特征，疑似那家族。文献记载，他们是海洋的霸主，掌控潮汐魔法。估计刚才的生物是附近的原住民。那家，看来这趟旅程不会寂寞了。继续侦查。重点寻找地精科技城邦和原始部落的踪迹，以及阴影会议活动的蛛丝马迹。遭遇新种族纳加潮汐卷族，特性水系法术亲和，水下作战极强，鳞片具备一定物理抗性。陆地行者，此地乃潮汐王座之领域，交出你们的武器和财物。放屁！想要老子的斧头，先问问他答不答应。大人，潮汐魔法蕴含规则之力，对我们的能量护盾有额外侵蚀效果。能量拧开，雷暴！雷电，怎么可能？海洋之力淹没他们！陆地的朋友，攻击他们的眼睛和逆鳞，配合他们前后夹击。
我是食盐部落的酋长岩谷，强大的洛基行者，你们为何来到这片被诅咒的海岸？感谢你们帮我们击退了那些滑腻的海虫子，他们最近活动越来越频繁，不断侵袭我们的猎场。我们为追寻一个古老的遗迹而来，它可能关系到这片大陆的安危。岩谷酋长，你刚才说被诅咒的海岸？是的，诅咒来自深海，也来自地底。那家是深海的爪牙，而另一股更黑暗的力量正从地底蔓延，污染我们的土地，侵蚀先祖的英灵。就连我们世代守护的山灵图腾，其光芒也在日渐暗淡。我们怀疑，这与那些藏在阴影里的无面者有关。无面者，是不是指一群穿着黑袍、能量属性阴能诡异的家伙？对，就是他们。他们用诡计诱惑了东边沼泽里的蜥蜴人部落，还在更远处那个满是噪音的铁然城里活动。他们挖掘古代遗迹，似乎在寻找什么。阴影议会，果然在这里也有布局。岩谷酋长，我们拥有共同的目标，也许我们可以合作。当然，我一定把知道的信息都告诉你。客人，还请您帮帮我们。根据岩谷酋长和长老提供的信息，以及我们之前的侦查，可以确认阴影议会在西方大陆活动频繁，并且似乎在多个种族中都有渗透。他们的目标很可能也是世界柱，而且山灵图腾，我感受到它与大地之力紧密相连，或许与世界柱存在某种关联。帮助食盐部落不仅能获得盟友，也可以找到激活世界柱的线索。另外，关于铁然城，推测就是地精的主城。地精崇尚科技与交易，或许我们可以从那里获得补充物质，以及关于议会的情报。先帮助食盐部落稳定他们的图腾，解决眼前的危机，获取信任，然后前往铁然城。苏阳首领，您有办法吗？是阴影能量的侵蚀，与迪娜的潮汐魔法不同，更加阴毒，如同复古之躯。尝试用泰拉能量进行净化。苏阳，我能感受到大地的痛苦，图腾的根须连接着地脉，阴影能量正通过地脉缓慢渗透。能量拟态，自然。苏阳首领，您和您的伙伴是我们食盐部落永远的朋友。按照契约，我们将竭尽所能帮助您获得食盐部落的永久友谊与盟约，解锁声望，重建。救命啊！谁来救救我加里维克斯老爷？我父亲！领主，管不管？地精科技，正好见识一下，帮忙。啊！强大的战士们，太感谢了！我是加里维克斯，一定要给我回铁然城，让我好好的报答你们。欢迎来到铁然城，这里的一切都可以交易，只要你出得起价钱，知识、力量、寿命，甚至地精的忠诚。我们有一些东方的特产，比如能量结晶。扫描此地通用科技造物，尝试逆向推演基础原理。大人，地精科技虽然偷藏不稳定，若能以泰拉科技进行优化，潜力巨大。说吧，恩人们。我们确实有一些交易意向，不过我更想知道关于无面者。那些黑袍怪客，他们可是大主顾，出手阔绰，专门收购古代遗物和稀有矿物，特别是蕴含能量的那一种。好，那我们聊一下特产的价格吧。根据加里维克斯的暗示和我们的侦查，阴影议会在此地的代理人似乎与铁然城的实际管理者之一大光头罗格有勾结，他们的目标很可能是存放在城中心大光坊里的某件古代遗物。看来阴影会议无论到哪里都在搜集与能量和上古相关的物品，我们必须阻止他们。那件遗物或许也与世界柱有关。另外，我分析了低精科技，我们可以用部分低阶能量结晶和优化后的武器设计图与加里维克斯交换一些实用的低精科技蓝图和材料。可以，同时想办法查清那件遗物的具体信息和守卫情况。阴影议会想得到的东西，我们更不能放过。使者大人，
您要的共鸣核心就在这里。这玩意儿除了亮晶晶的没啥用，希望能换来议会承诺的下一批能源燃料。议会从不食言。动手，抢地下核心！大人，魔像能量核心与议会使者连接，优先切断连接或击杀使者。能量以太，圣光，激活使者！别杀我！都是议会逼我的，他们给了我无法拒绝的价钱。这东西有什么用？据说能和远古的天空之柱产生共鸣，具体我也不清楚啊。想活命，那就把你知道的都说出来。大人，情况比我们想象的更严峻。阴影议会在此地的势力远超东方大陆，他们渗透了至少3个主要种族纳迦、蜥蜴人，并通过罗格这样的代理人影响了地精。他们似乎在多个地点同时进行着某种大型工程，抽取地脉能量，污染自然节点。综合罗格的口供和魔像核心数据，阴影议会在此地的最终计划被称为大陆熔炉。他们计划利用分布在西方大陆各处的数百个能量抽取节点，构建一个超巨型能量汇聚矩阵。汇聚能量？他们想干嘛？把自己撑爆？不，根据能量流向模拟，所有被抽取的能量最终将汇聚到一点极西之地的沉寂火山。他们打算利用这股恐怖的能量强行撕裂大陆根基，将其熔炼成一个巨大的可供他们完全控制的阴影神器或者移动堡垒。届时整个西方大陆的所有生灵都将成为祭品。好一个大陆熔炉，真是疯狂的计划，我们必须阻止他们。关键在于破坏那些能量节点，尤其是几个关键的主节点。同时我们必须抢先激活天空之柱，世界柱的力量或许能干扰甚至瓦解这个矩阵。纳迦的潮汐井，蜥蜴人的腐烂沼泽，还有食盐部落附近那个刚被我们净化的山林图腾，他们还在打那里的主意。是的，图腾连接地脉是重要的节点之一，议会绝不会放弃。通知岩谷酋长提高警惕，我们下一步目标蜥蜴人的腐烂沼泽，先拔掉这个主节点。为了议会，撕碎这些入侵者！痛快，比打地精的破铜烂铁带劲多了。亵渎神圣仪式者，死！能量宝塔，但核心依旧是阴影。能量以太，圣光，净化。艾文，干扰能量传输。格罗姆，杀了那地毯。成功摧毁阴影议会能量节点主节点之一腐烂沼泽祭坛，大陆熔炉矩阵完整度下降7%，获得任务物品破损的阴影祭袍，蕴含祭司的灵魂碎片，可解析部分议会情报。我们必须尽快去潮汐井。陆地之王，你竟敢孤身闯入我的领域，是为了你摧毁我族岸上前哨的狂妄而来谢罪吗？云皇陛下，我为此前的冲突而来，但并非谢罪，而是为了揭示一个更大的威胁。阴影会议承诺给予纳迦掌控所有海洋的力量，但代价是什么？是整个西方大陆的毁灭，包括纳迦赖以生存的海洋。危言耸听，议会的力量能让我族重返荣耀。荣耀？看看他们让你们做了什么。
他们在抽取海洋的本源。当海洋枯竭，那家的荣耀何在？大人，矩阵失衡，潮汐井有过载风险，可能引发海底地震和海啸。玉皇陛下，现在阻止还来得及，关闭潮汐之井，切断与议会的连接，否则第一个陪葬的就是那家。议会欺骗了我们，以女皇之名切断与异域能量的连接，守护我们的海洋。陆地之王，你证明了你的话，那家欠你一份情，但是会议的主使者还在沉寂火山。成功说服那家女皇摧毁阴影议会能量节点主节点之一那家潮汐井，大陆熔炉矩阵完整度下降至30%，能量严重不足，计划濒临失败。兄弟们，砸碎那些黑乎乎的杂碎！为了部落，为了联盟，为了大地，出发！愚蠢的虫子，竟敢破坏议会的伟大计划！但已经晚了，熔炉即将点燃，你们都将化为灰烬！哈哈哈哈哈！苏阳，能量太强了，我们快坚持不住了。闭气激活天空之柱，艾文，掩护我！以泰拉之名回应我吧，天空之柱，苏醒吧！成功激活世界柱、天空之柱，大陆熔炉计划被强制终止。西方大陆环境规则开始缓慢修复，获得天空之柱的祝福。泰拉核心与第一根世界柱建立连接。赢了，我们赢了这一仗。但是大人，阴影主教在最后时刻启动了一个小型的传送装置，逃走了。而且根据天空之柱反馈的微弱信息，这个世界破碎的泰拉网络，其受损程度和背后隐藏的敌人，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可怕。苏阳，格洛姆他死了。格罗姆的牺牲，我们铭记于心，他的血绝不会白流。大人，天空之柱反馈的数据流已初步解析完成，泰拉核心解锁了新能力——能量编织，它将允许您以更高的效率和精细度重构并操控能量形态。能量编织，这正是当前最需要的力量。艾文，下一个目标。第二个世界柱高概率位于南方无尽沙海深处，环境极端恶劣，存在高强度亡灵能量场。亡灵，无论是什么，都无法阻挡我。全军休整1周，随后出发。艾文，优先研发针对沙漠环境与亡灵生物的专用装备和能量模组。进入极端环境，无尽沙海，持续高温伤害警告，检测到高浓度惰性亡灵能量场，遭遇亡灵单位圣甲虫木乃伊，弱点神圣能量，持续高温火焰。擒贼先擒王，那个祭司是核心。凌灭，能量拟态，盛宴海铁之矛。隐藏区域已开启，发现地下虫族帝国入口。柳暗花明，这沙海之下竟地有的天。地表生物，你们身上沾染着令人作呕的亵渎者气息，擅闯泽格帝国疆域，意欲何为？亵渎者，指的难道是阴影议会？看来他们也是受害者。我们为追寻世界柱而来，目的是为了摧毁阴影议会的计划。我们并非你们的敌人。大人，检测到强烈生命概念世界柱信号，其波动与整个虫族集群的生命本源高度共鸣，几乎融为一体。世界柱的能量竟与虫族共生，
难道这第二座世界柱是以一种完全不同的形式存在的？阴影议会是我们共同的威胁，既然目标一致，为何不联手对敌？实力值得一见女皇，跟我来。但有异动，格杀勿论。这里充满了庞大而古老的生命力量，与虫族的存在紧密相连。那座世界柱似乎就在这巢穴的最深处。这大地深处的世界柱，竟是以生命为核心，并与一个强大的种族形成了共生关系。阴影议会想要腐蚀的，就是这样的力量吧？远道而来的旅者，我已感知到你身上携带的天空之柱的气息，你已获得了前续之柱的认可。女皇陛下，不可轻信，地表生物素来狡诈，他们的历史充满了背叛与欺骗。阴影议会以秘密渗透，并试图扭曲你们生命本源。我们拥有共同敌人，这是客观事实。信任需基石，证明你们的立场。一名阴影议会主教正潜伏在枯萎峡谷，手持邪神毒液，试图利用生命援助之难，唤醒邪神马努克。主教、邪神，危机也是机会。协助我们击杀主教，摧毁异物，换取盟约与激活生命之柱许可。成交。来不及了，马努克即将降临。好强大的邪能波动，必须立即打断仪式，全军进攻，阻止仪式。能量编织，烽烟之翼。大人，邪神祭司能量核心与眼球连接，眼球是力量源泉，也是弱点。警告：邪神马努克部分苏醒，高强度精神污染扩散中。糟了，局势要失控了！还靠神奇为力吧！必须摧毁眼球，为我创造机会。目标是眼球。邪恶，退散！现在！泰拉破灭时，终结吧！你们这些……成功击杀阴影主教沙漠，破坏邪神苏醒仪式，与泽格帝国关系提升至永久盟约。成功激活生命援助，获得生命援助的祝福，生命力上限永久提升50%，全单位恢复速度增强300%。泰拉核心品质飞跃，解锁高阶权限，基础规则模拟，可小幅干预环境物理法则。生命力前所未有的充盈，规则模拟，这意味着我能更直接的干涉世界的底层规律了。苏阳，你已用行动证明了你的决心与力量，泽格帝国将成为你们最坚实的盟友。但最终的挑战尚未到来，最后的世界柱位于极北永冻冰原，那是生命的禁区，也必将是阴影议会最后最疯狂的反扑之地。靠标锁定北极点附近，目标是冰魄脊柱，环境参数绝对低温，持续能量风暴，空间结构不稳定。极北冰原，格罗姆，你的家乡我会守护好，全军准备，即刻北上。冰原环境非比寻常，我会提供虫族前哨坐标，获取特制耐寒生物装甲。最终的征程开始了。警告：进入极端环境，北极冰原。
寒 debuff 生效，机体活性急剧下降，能量运转效率降低35%。行动严重迟滞，能量核心防御被冻住，必须尽快找到重组前哨站，否则我们撑不了多久。能量编织，渗透震荡波。生命汲取，极寒藤蔓束缚。这样下去，我们的消耗极大，必须尽快补给。消耗比预想还大，重组的前哨站必须尽快找到，这是我们在冰原生存下去的唯一希望。行动力终于恢复了，重组这种适应极端环境的生物科技确实独到。卑劣的闯入者，猎户神圣冰渊者，死！遭遇传奇生物群远古双龙，能量等级传说级，危险。我们为寻找世界柱而来，目的是对抗阴影议会，拯救这个世界。我们不是你的敌人。世界柱，引来灾祸，谎言，你们与阴影老鼠一样，只会带来毁灭。滚出我的领地！沟通无效。这些古老的生物已经被阴影议会激起了天者敌意，看来只有实力才能赢得对话的资格。前缘战斗准备。空中劣势太大，他们的兵器抗性也远超预期。苏阳，双龙王精神核心。充满被欺骗的愤怒和悲伤，敌意非无缘由。检测到至高存在介入，识别智慧白龙艾欧尼亚世界柱守护者精神印记。双龙王，住手吧！不要让愤怒蒙蔽你看清真相的双眼。艾欧尼亚大人，这些外来者侵扰圣地，他们非带来毁灭者，而是阻止毁灭的关键。阴影议会才是窃取冰魄脊柱力量，导致你族群衰落元凶。命运的编织者。时间紧迫，阴影议会的大军已在冰原边缘集结，他们正等待你们将三柱能量连接贯通的瞬间，企图以那股庞大的能量为祭品，强行打开让阴影之主降临的通道。什么？他们竟然想把我们和世界柱一同作为献祭的羔羊！所以，我们必须联手。你们需率先激活冰魄脊柱，将其转化为最终的决战战场。双龙王，你的力量不可或缺。我明白了，艾欧尼亚大人，为了真正复仇，双龙族再与你们结盟。最终的舞台已经搭好，是时候拉开这场终局的序幕了。就是这里，其他三柱在呼唤。就是这里，我能感觉到另外两座世界柱的力量正在呼唤。成功激活冰魄脊柱，四柱齐聚，
泰拉网络初步重启，获得极寒环境绝对适应祝福，领主等级突破至满级100级，泰拉核心圆满。奖励终极权限泰拉之力解锁，可小范围暂时性改写局部世界规则。这就是完整核心的力量，举手投足似乎都能引动世界的基本规则，这就是泰拉之力。受潮原点北极之地已净化，第二波受潮已解除。我没听错吧？受潮解除了，苏阳大人牛逼！愚蠢的蝼蚁，感谢你们为我们主人准备丰盛降临祭品，赞助能量是打开最终之门最好钥匙。阴影笼罩一切。警告：阴影大主教出现，阴影之主降临仪式强制启动。徒劳的挣扎。哼，太慢了。不可能！你竟能调动初步重启网络之力，这是什么力量？面对这力量，我连反抗的意识都没有。一起毁灭吧！聒噪的东西，消失吧！破损的泰拉核心竟被重启到这种程度，这场无聊的游戏终于有了值得期待的对手。这种威压远超刚才那个大主教。这就是阴影之主吗？阴影议会最终还是成功了，如此规模的稳定通道，阴影议会这是要倾尽所有。诸位，最终的时刻到了，阴影议会倾巢而出，这也是我们一举终结威胁的机会。按照预定计划，依托泰拉网络节点，构建3道立体防线。第一防线由各族地面部队和固定防御工事组成，负责消耗和组织。第二防线空中单位与机动力量，切割敌方阵型，阻击大型单位。第三防线由我率领精锐直插阴影之门核心，关闭它。誓言部落誓死守卫大地。潮汐之力将席卷一切污秽。精灵的荣耀今日绽放。为了部落杀！第一波顶住了，跟这些东西没完没了。第二防线该你们了。
大人，这一边的损失过半。风暴弩鹰切换爆裂箭时，起火点杀高价值目标，注意规避精神冲击波。大人，第二防线压力过大，空域正在逐渐失守，阴影之门输出的能量强度还在攀升，预计3小时后将达到峰值。届时门户将彻底稳固，阴影界将与此界永久连接。我能感觉到门的背后有一个无比强大的意志在主导这一切。不能再等了。艾文启动泰拉核心的能量，为全球联军单位提供临时能量爆发加持。白纸利用净化之力，尝试干扰阴影之门的能量稳定性。精锐小队，随我出发！目标：阴影之门。这些守卫的能量层级远超之前遇到的任何敌人。管他是什么，砍了再说。够劲儿，这才像最终决战。不要恋战，我们的目标是门扉核心。愚昧的抵抗者，见证真理的时刻到了！万物终将归于阴影，这是唯一的归宿。你的归宿就是彻底被净化。动手！苏阳，活下去。以星辰之名守护。以星辰之名守护。生命体征急剧下降，无法逆转。无谓的牺牲。检测到白纸消散的星辰之力正在与泰拉核心产生未知共鸣，核心底层权限正在解锁。不，白纸，不，你错了，这不是弱点，这是力量。你们的道从一开始就走错了。不可能，这种力量！海拉王国从来不是为了主宰，而是为了连接、守护与共生。以此之名，净化。你做到了，击败了我的看门狗，来到了我的面前。但是，孩子，你真的理解你在守护的是什么吗？我见证了太多，
与其让他在无尽的循环中痛苦挣扎，不如由我赋予他永恒的宁静。你看到了毁灭，却选择了闭上眼睛，不再去看希望的可能。因噎废食，并非正道。真正的守护是引导，是治愈，而非毁灭。幼稚，就让你亲身体验这绝望的真相。我曾是泰拉最高评议会的成员之一，代号守望者。我们创造了网格，连接世界，渴望知识与和平，但我们低估了生命的复杂性。网格被滥用，文明在链接中互相倾轧。我试图阻止，却无力回天，只能眼睁睁看着我的世界在泰拉能源的争夺战中化为废墟。我窃取了部分核心权限，投入阴影维度。我发誓，让所有世界在阴影中归于平静，不再有痛苦，不再有纷争。这就是我的守护。你的经历令人惋惜，守望者，但你的方法错了。将自身的绝望强加于所有生灵，这不是守护，是暴政。言语无用，让力量证明。大人，文型完成，它的核心是破损的，无法完全掌控阴影能量，攻击它核心的裂痕。检测到领主苏阳完全统合大陆意志，领地等级突破100级，范围覆盖全部领主大陆，授予称号世界领主，解锁权限泰拉法则编织。看到了，守望者，这就是被你所忽视的生命自身的力量。连接不是为了控制，而是为了携手前行。原来如此，这才是网络应有的样子。我终于可以休息了。阴影界入侵终止，阴影维度核心已被吸收净化，检测到完整泰拉网络权限，开始全球网络重启。战争的伤痛犹在，但我们赢得了未来。阴影的威胁让我们明白，分裂与纷争只会带来毁灭。从今日起，以泰拉网络为纽带，我们将建立一个新的秩序——万族共生联邦。网络将公平地为所有种族提供能量与知识，促进交流与发展，而非用于战争与支配。精灵族认可此文约，兽人。网络运行稳定，各地重建工作进展顺利，能源、通讯、医疗等网络正在从根本上改变这个世界。不过，根据核心整合了阴影之主数据库后的信息，以及网络自身的探测，在遥远的星空深处，确实存在其他拥有泰拉节点的世界信号。我知道了，我们的世界刚刚痊愈，需要时间休养生息，但未来的某一天，我们会再次出发。
扫描确认，星界方舟，泰拉文明鼎盛时期的杰作，主体结构保存度85%，核心动力炉处于休眠状态，修复可行性极高。好家伙，这铁疙瘩比10个兽人要塞加起来还大，咱们真的能开着它上天啊！苏阳领主，这一杯敬未来，敬你们即将踏上的伟大航程。精灵族的图书馆永远为你们保留着席位，等待你们带回星海的史诗。苏阳，以前我是不服你，但现在我铁肘服了。往前去，老家有我们看着，就算是星海里也有不开眼的家伙报我铁肘的名字。能不太管用，那就打，往死里打！苏阳大人，大地母亲与你同在，誓言部落永远是你的后盾。诸位，这杯酒敬你们，敬我们共同守护的家园，敬所有逝去的英灵，也敬我们无限的未来。我们此行不仅是探索，更是将我们共生的理念带向更广阔的天地。家园就拜托各位了。愿太阳的光辉与精灵的祝福与你们同行，一路顺风，守望者。喂，苏阳，要是遇到不开眼的外星崽子，直接揍！大地与你们同在。我们即将启程，但并非离开。泰拉网络将我们紧密相连，无论相隔多少光年，家园始终在我们心中。我们带走的不仅是探索未知的勇气，更是所有逝去与留存之人的期望与祝福。守护好我们的家园，等待我们带回星海彼岸的故事。航线稳定，所有系统运行正常。我们正在前往第一个坐标点。谢谢，艾文。你知道吗？我有时会觉得白芷并没有离开，就像化作这漫天星辰中的一颗，注视着这个他曾用生命守护的世界。我答应过白芷要看更广阔的风景，现在我带着他的那一份义气，我替他看。这座希望号承载的不仅是我们的未来，也是他未尽的梦想。白芷教会了我守护与共生的意义，而我将用这意义去面对前方的一切。系统记录：星海历元年，希望号携希望与记忆起航，目标彼岸之光，无限的世界。我们来了。航路清晰，船长，我们一起让整个宇宙都知道咱们的名号。本剧中